哦，哼，你是做什么的？敢过来占场子？大胆的护损，如来佛祖在此，你别得瑟。哦，听说你怪了不得的，喜欢装逼，还要夺玉帝的尊位，你说了什么？哼，常言道，皇帝轮流夺，明年到我家，你快让玉帝老二半天宫把尊位让给我夺。你这傻逼，你说什么碉堡？你敢占玉帝的地方？哼，我的手段多着嘞，我会起身变化，万劫长生不老，回家筋斗云，一走就是十万八千里，如何做不得天位？你娘风炸毛的，装什么逼？你说你筋斗云打得远，我却不怎么相信。嘿嘿，不信不信，我打给你看。慢着，我和你打个赌。哦，你若是一个筋斗能够翻出我的手掌心，我就算你赢了，就让玉帝搬走搬俺家去，把天宫让给你。哦，你若是一个筋斗翻不出我的掌心，你就别在这个地方咬手了，抓紧时间给我滚走。胖子，有道是言既出驷马难追，我若一个筋斗跳出你的掌心，到时候你能做得了玉帝的主吗？这点小事我说了就算。你别吹牛皮。吹牛皮遭雷劈呀、啊、信你一次。来吧，死胖子，你可看好了，俺老孙可要走了。拜拜。天兵要飞回来了，你快让玉帝老二搬家吧。你这个牛逼篓子，到处尿水不说，你还没有飞出我的手掌心呢啊啊！哼，你个赖皮不要脸的货，我在天兵五根柱子中间还做了个记号，你敢现在和我一起去看吗？啊！我靠，怎么写在他手上了？这货那是马戏团的，来守候的。我靠，不好，我得赶紧跑。